我们今天去通山，然后看一台10年的本田啊。虽然说玩日系车玩的赔的比较多，但是呢，这种车，车主的期望值不高，25000块钱，好歹是个思域啊。这个2-3万的这种车基本上不起主了，这个车价还算是可以的。经过2个小时的路程呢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，看看今天这个车能不能够顺利拿回来啊。跑得够远的。这哪是原版原漆的噻？这回是重新要搞哈。哦哟，充满了历史的，没事啊？大师这个车是你？他是他哥，对。你哥给你的？嗯。就说一手是你哥哥。嗯。他有没有跟你说这里撞过？说过呀，那时候。撞得好严重哎！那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在这里，这是叫火腿，就减震包这地方有明显的修复痕迹，这就是个事故车。当时我们来的时候，他说是原版原漆。哎呀，今天特意从武汉来看一台10年的思域，还是个高配带天窗的，车主要价不贵，25000块钱，但是这里都有伤啊，不过这个伤应该是什么东西敲上去的，没想到那边的事故那么严重。因为我查了你的保险呢，我们来之前只知道出了2次险，一个14年出来一次，一个19年出来一次，一些别的问题都没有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可以看到这个面板呢，这个面板如果说是那种很平复的呢，就是没有问题，但是这个呢是有那些看到没有，像那个槽一样啊，都是有修复过的啊。明显的换了气囊的一个原因，包括这里明显的有撬开，撬得这么深啊。还有一个就是从安全带，这个安全带它这个有刮花过，它应该是人为刮花的。就正常情况下，就这么多年也不会说完全看不到。这是被粉丝坑了，因为在同省嘛，我也没有要这个车况的什么保证金的或差旅费，还分钱没打给我。我们过来6000加过路费，估计这一趟要白跑。然后刚才我联系了我们当地的这种车绝对不行的，当地出的价钱不知道这位车主会不会卖啊？我们去谈谈价钱，反正行的话我们就带回去，不行就算了。后备箱修哪里？后备箱哪里啊？哎呀，在这里，这下面拉了鱼的，我买菜拿了。这下面如果这个备胎槽一打开，把这个备胎槽一打开，这个下面这个车你们当还是26000，他说。26000？啊。我给不了。那你给多少嘞？16000。我们本来是冲着你老公是吧？啊，对。他说可能不是他的车，他也不知道。我们给你还价的目的不是说这么远从武汉过来的，来回都花了几百块钱了，也不是说想白跑一趟，也绝对是有诚意的。没问题的话，我们价已经谈好了，直接给你打钱了。我跟他沟通一下，好吧？你跟沟通一下吧。我感觉说16000都是无奈之举，不想白跑一趟。这么远收车一定要收保证金的，否则这亏死了。我只能出这个价钱，行的话就行，不行的话我们现在就回去了，也是无奈之举了。就是白丢300块钱呢，200块钱路费，100块油钱，1块油钱不够哦。109的路费，一去回去200多。对啊，400块钱。3个人呢？人工不算了，人工是白忙了。这个车我看看，我卖给粉丝肯定是不敢卖的，就直接给同行了，就是赚个路费算了。你不用再加点，你拿去算了。你搞个整色，搞个170年，好吧，不多了，我拍板。好了，行，等一下我和师傅商量一下。我太难了。这个车本来是内心话是不想收的，但是考虑到我们来一趟的这个成本，那就打水漂了。然后本来来的时候谈的价钱是25000块钱的，现在变成了17000块钱，谈了8000块下来，事故车事故价吧，只能够收回去卖给那些不在意这个事故的练个手嘛，毕竟才17000块钱，好歹是个本田嘛，对吧？
如果说不卖给个人的话，就批给同行嘛，同行他们把它整，他们怎么卖那就不关我的事了，只能这样子了。大家不要笑我又是事故套了啊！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我视频接近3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你个拜。